人类从何而来？宇宙是不是大爆炸的产物？如果是，那么大爆炸又从何而来？似乎这类问题一直在循环往复，永无止境。但如果我们换一个角度去想，也许答案会离我们更近一些。宇宙、空间、时间，也许它们从未真正存在，它们只是意识在理解世界时创造出的概念。咱们打个比方，当你闭上眼睛，你能感知到的只有听觉、触感以及一种莫名的非意识的感受。在那一刻，你感觉不到空间的大小，也感觉不到时间的流逝。所谓的非意识感受，就像当你闭上眼睛，仍能感到空气在周围流动，有时甚至觉得眼前有什么东西正向你靠近。那种感觉不来自视觉，而来自意识之外的某个地方。就像在梦里，你可以无视重力，在树枝顶端，在天空中飞翔和跳跃。你知道那一切并不真实，但那种失重的感觉却如此真切。今晚我们就来聊一聊关于宇宙、意识与存在的疑问。Hello， 大家好，我是老布，欢迎来到夜话 FM 1989。今天呢，我们聊一聊从小到大有很多人都喜欢探讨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我小的时候有一个事儿对我的触动很大。什么事儿呢？就是我邻居家的一个哥哥来我们家做客，然后大人们呢一直在聊天，然后我跟我那个哥哥呢，因为那个时候才8、9岁吧，那么我们两个人就一起坐着，结果呢在同一个时间同时唱同一首歌，就是坐着呢突然间一起哼起来同一种歌曲，在同一个时间段。其实当时没感觉有什么不可思议但是现在长大了以后越想越奇怪。我一直就感觉肯定是有那么一种能量波，当时是围绕着我们所有人的周围，但是很多人呢没有捕捉到它，因为大家都在热聊嘛。只有我跟我那个哥哥两个人是静默的，可能大脑里面想一些事情，结果呢就触碰到了这个能量波，结果呢两个人做出来的反应呢是一致的。我现在是这么认为的不知道也有可能您身边呢也出现过类似的一些事情咱们今天呢就讨论这样的一些问题有人说一切的开始是一场爆炸。138亿年前，一个比原子还小的点在极端的能量密度下突然膨胀，那一刻没有时间，没有空间，没有光，只有能量的狂暴释放。科学家称它为 Big Bang， 是大爆炸。但问题在于，如果在大爆炸之前没有时间，那么爆炸这件事儿又是从何发生的呢？这正是物理学中最深的悖论之一。我们说之前其实已经在用时间思考，但在大爆炸的那一刻，时间本身还未存在。或许宇宙并非从无中诞生，而是从一种极度压缩的存在中反弹，就像肺在呼气后的吸入。大爆炸也许只是宇宙的吸气。这就引出了一个迷人的假说——循环宇宙模型。他认为宇宙并非一次性的事件，而是经历无数次诞生、膨胀、收缩、重生的轮回。每一次毁灭都只是下一次新生的准备。宇宙就像在呼吸，呼膨胀成星海，吸回归于虚无，而我们所有的生命与文明都只是那一口气之间的微尘。当宇宙达到膨胀极限，引力开始反攻，一切物质缓慢回塌，那就是所谓的宇宙大收缩。能量再度聚拢，密度无穷大，在极点的瞬间，一次无声的爆鸣，新宇宙再次诞生了。黑洞是宇宙最接近死亡的象征，它吞噬光，扭曲时间，像是一切存在的终点。但霍金提出一个颠覆性的观点：信息不会被黑洞真正吞噬，它只是被重新编码。也就是说，即使一颗恒星坍塌，一个文明消亡，
一个人类记忆被泯没，那份信息仍然存在于宇宙之中，它以量子的形式漂浮在背景辐射里，等待下一个宇宙的重启。或许我们的宇宙正是上一个宇宙崩塌后的信息碎片重组而成的产物。当我们仰望星空，看到的或许并非外部世界，而是过去宇宙的回声。科学家甚至发现，宇宙微波背景辐射中存在微弱的不对称波纹，有人推测那可能正是前一个宇宙的指纹。这种信息的回响也许在人类之间也发生，比如你有没有遇到过两个人在同一时间想到同一句话，做同一件事？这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唱歌哈，我小时候的一个亲身体验。也许这就是意识层面的信息共振，它提醒我们信息不会消失，它只是在不同的层面继续存在。如果宇宙能重生，那文明呢？古老的传说早已暗示了这种循环。玛雅人相信我们是第5个太阳的后裔，印度教认为世界在劫与劫之间反复毁灭又重建。柏拉图在《地脉欧篇》中写道，每隔一个伟大的周期，人类都会遗忘一切，重新开始。也许文明的轮回正是宇宙的缩影，我们兴起、发展、衰亡，然后以另一种形态再度出现。只是每一次轮回，我们都以为自己是第一次。有人说，人类文明其实并不止6000年，在冰川消退之前，也许已有无数次技术与思想的崛起与泯灭，只不过海洋、地壳与时间抹平了一切痕迹。那么问题来了，我们为什么要一直轮回？这样的循环究竟有什么意义？也许答案就在于宇宙通过我们在体验自己。当一个文明毁灭，新的意识会在新的形式中被唤醒，继续感受、思考、创造。而这一切的目的不是生存，而是知识。科学家提出另一种理论，在宇宙热寂之后，即使所有星辰熄灭，能量归零，量子真空依然不会彻底空无。那意味着新的量子涨落，随时可能点燃新的火花。这就是所谓的量子重生假说。在看似寂静的尽头，宇宙并没有死去，它只是换了一种生存的方式。或许在另一端，我们以另一种形式存在，另一个地球，另一场文明，在另一种时间的维度里呼吸。宇宙从未结束，只是不断的更新、转化、延续，而我们也在那股无形的循环中一次次被重新唤醒。或许这就是永恒的含义，不是静止，而是不断的变化。宇宙不是一部机器，它更像一个有机体，在呼吸，在思考，在轮回。而我们或许正是它的一次自我反思。当我们仰望星空，其实也是宇宙在看向自己。节目的最后呢，我想跟大家聊一聊很真实的一件事哈。不知道大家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哈，就是转世的人。我听说过啊，但我没有见过。就是有一个人出生以后呢，他可能带有前世的记忆，然后他会跑到自己前世住的家里面，然后去认前世的一些家里的亲人啦，或者自己的孩子啦之类的哈。可能很多，比如说乡下会有很多这样的故事哈，农村里面类似的这样的节目也有很多。但是呢，我个人觉得哈，它可能是一种，比如说人从怀孕哈，然后经过10个月的孕育期哈，然后出生，再渐渐的有意识长大，在这个期间呢，他可能受到了某一种就是集中的能量。就比如说一个人死亡以后呢，他的信息能量呢就变成了一股无形的能量，在这个空气当中飘，结果呢它飘到这个孩子身体里面，于是就变成了这个孩子的一股记忆哈，可能是我个人的一个遐想哈，仅供大家参考。好了，那么咱们下期节目呢会继续追问这么一个问题：
如果宇宙会重生，那么人会不会重生呢？就是我刚才讲到的这个问题哈。如果一个人死亡后肉体它会消失，那么这个人的记忆和思想呢，又会去哪里呢？也会消失吗？好了，这里是夜话 FM 1989，我是老布，感谢您的收听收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